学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。题目先告诉我们说，有一个等差数列呢，它总共有8项。好，题目说了前7项的和会是49，后4项的和会是68。题目要我们说首项跟公差各是多少？好，那这时候同学，题目说了要求首项跟公差，没有错吧？所以呢，我们就要想到数列的公式 ，an 会等于 a1 去加上 n 减1乘以 d，an 就是第 n 项，它就会是首项去加上项数减1去乘以公差，对吧？好，那这时候同学，题目已经说明这个等差数列总共才几项？总共就是8项。对不对？虽然前7项的和是49，所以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知道，我们可以表示出来，是不是 A1 加 A2 加 A3 加 A4 加 A5 加 A6 加 A7， 没有错吧？前7项的和它会是谁？它会是49。好，那接下来后4项，后4项的话会是谁？是不是就是我们的5、6、7、8？所以来 A5 加 A6 加 A7 加 A8， 我们可以知道它会是68，这是题目给我们的条件，没有错。那这时候我们要怎么样求首项跟公差呢？很明显，我们可以把前面 A1 到 A7 全部都把它代换掉，可以吧？代换成首项去加上公差，可以吧？来，首先我们就可以知道 A1 当然不变，对不对？那 A2 要变成什么？A2是就变成首项加1个公差 ，A3 呢首项加2个公差 ，A4 首项加3个公差，以此类推，我们就可以知道，现在1到7的话就会有什么？就会有7个 A1， 没有错吧？是不是就会有7个 A1？ 那会有几个公差呢？1个加2个加3个加4个加5个加6个，所以1加2加3加4加5加6合起来就会是加上21个公差，它会等于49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把第一个式子已经做完化解，没有错吧？好，那接下来是第2个式子，来第5项、第6项、第7项、第8项，我们就可以知道总共会有几个 A1， 是不是就会有4个 A1？ 没有错吧？4个 A1。好，那这时候它会有几个公差呢？4个加5个加6个加7个，所以总共会有22个。好，它会等于68。那当然这个式子我们要做什么？稍微做一下化解动作。来，第一个式子我们同时除以7，好不好？来，同时除以7，我们化解在下面，是不是就是 A1 去加上 3D， 它会等于7，没有错吧？那第2个式子呢？很明显，同时除以2，2A1 去加上11D， 它会等于34。好，那这时候我要解这个联立方程式，没有错吧？这个联立方程式我们就可以知道，第一项第一个式子我们要同乘多少？直接同乘2往下减，是不是就是答案？对不对？所以呢，第一个式子同乘2，好，老师把它写在这里。同乘2的话，是不是就是 2A1 去加上6D？它会等于14。它第2个式子呢，一样我们照抄。2A1 加11D， 它会等于什么？等于34。好，那当然就直接怎么样？直接相减，对不对？所以相减下来 ，2A1 减 2A1 当然就不见了。6D 减11D， 很明显就是负D， 没有错吧？好，14减34，当然就是负20。所以这时候很明显的，你已经把公差给找到了。公差就是多少？很明显，公差就是4。那首项呢？一样，我们把它找出来。来，首项，公差是4，来直接带去我们最简单的式子，好不好 ？A1 去加上来4、3、12，A1 加12等于7，来12丢过去，7减12，A1 当然就会等于负。所以来这个题目，我们的首项跟公差，是不是就一次就找到？没有错吧？好，所以同学遇到这个题目不要害怕，就直接将什么？将题目给我们的叙述都换成首项跟公差，解出联立方程式，那你答案就出来了。有没有问题？